沈岩，你到底用了什么妖术？15年的基业，身败名裂。你到底是怎么辨认出这些文物是假的？前世你用一批假古董让我背负巨债，替你入狱2年，我失去一切，含恨而终。但没想到我重生了，回到了3年前，而且我还能看到这些文物的前生今世。小沈，再帮我把这个铜器搬到3楼，加100。行，王哥。这是什么东西？古代的夜壶吗？你管它是什么，搬就是了。我操！你怎么了？我没事。王哥，这东西你哪来的？地摊上收的，80块钱，你到底搬不搬？王哥，这东西你80块买的？对啊，怎么了？我给你800，你赚10倍，成交。小沈，你是不是撞邪了？没有，我发财了。你到底是个什么东西？西周青铜饕餮纹小鼎，真品，价值至少50万。我他妈转运了！我触碰文物就能看到它的前生今世，并且它的制作工艺全刻进我的脑子里了。赵恒，老子回来了，你等着！我不可能再让你用假货骗人了。随便看，看中再说价。这个怎么卖？那个，哼，那是我从乡收柴火时带的，装基石的破炉子。你确定要？我问价300，你要的话拿走。300太贵了。那你说多少？100，我就图它个造型好看，放在家里当摆设。行，100拿走。明代宣德炉，真品。外面这层铅皮是民国时有人故意加的，用来保护炉身。这帮人以为它不值钱，结果把它当废铁卖了。你把它刮了？王老板，你这炉子底下有款，你收的时候就没看一眼。这宣德炉真品，按市场价不低20万。谢谢王老板100块忍痛割爱。亏大了！光是刮掉铅皮还不够，宣德炉的价值3分在形制，7分在皮革包浆。这个宣德炉炉的制作工艺，现在已经全刻进我的脑子里了。历经这么长时间，让我来帮你重见天日吧。小兄弟，这炉子你处理过？是，我清理了一下表面的腐锈，用手工推了推皮壳。推了推，整个潘花园能把这皮壳推到这种程度的不超过5个人。
东西我看完了，我说3句话，你听听有没有道理。第一，形质；第二，铜质；紫铜胎体，分量沉守；第三，皮壳，藏经止色，温润通透。这不是手艺，这是豪堂。东西是明的，是真品。炉身内密有一处轻微的铜裂，保守估价，落锤价应该在45万到65万之间。你这东西想怎么出？我想一口价卖给你。小伙子，你是明白人，我也不跟你绕圈子。50万，成交。赵恒，上辈子你教我什么叫人心险恶，这辈子我教你什么叫降维打击。你就是网上说的那个什么都能修的沈师傅？不是网上说的，是我自己说的。修椅子，祖上留下的紫檀太师椅，搬家时搬家公司给摔成这样了。我请了3个老师傅，都说修不了，榫卯全断了。能修，真的？要多少钱？多长时间？3000块，3天。3000倒是不贵，但你确定能修好？那几位老师傅说，他们说修不了，是因为他们费尽功夫把旧榫卯重新掏出来。你这把椅子，所有断掉的榫头还留在榫孔里，掏出来重新打磨，拼回去就行。你怎么知道的？你看都没仔细看。我看见了，3天后来取。你真的修好了？说3天就3天。这根本不是修，这是复活了。小兄弟，你这手艺跟谁学的？自学的。自学能把断掉的榫头掏出来，再用老铜钉和鱼锭胶重新拼回去，这种手艺我没见过5个以上的老师傅会。你是谁？我叫林向荣，龙国博物馆的技术顾问。龙国博物馆，林教授，失敬了。别客气。我问你，你真的没有师承？林教授，你摸一下我的手。这剪子是10年以上的老手艺，还好之前工地搬砖手上磨出了后茧，差点露馅了。小沈，我手里有一个东西，可能你会感兴趣。什么东西？一件残破的宋代龙泉窑青瓷，上头那边给的修复任务，我们龙国博物馆接了一半，但那个裂缝和缺损太复杂了，整个省没人敢动。修复瓷器价格不低，价格好说。你有兴趣，明天来博物馆找我。龙国博物馆，这条路走对了。你穿西装的方式像在穿工作服。不太习惯这东西。林教授给我看过你修的那把椅子，他说你手艺很好，让我认识认识你。我叫苏婉棠。沈燕。做什么工作的？沈师傅。目前什么都修。那请你帮我看看今晚拍卖的重头戏元代青花缠枝连纹大冠，你觉得怎么样？我实话告诉你，这件东西是我们拍卖行从一位赵恒先生手里收的，他在圈子里名气不小，说这件东西是他祖传的，但我心里总觉得有点不踏实，又说不出哪里不对。赵恒，你果然已经爬到这个位置了。你怎么了？我可以上手看看吗？按规定不行，但今晚我可以给你开个后门。这批保德针，老赵那边要20个，下个月交货。苏小姐，这件东西建议你们今晚不要上拍。为什么？因为它是假的。谁在这里胡说八道？哟，这不是沈燕吗？好久不见。好久不见，赵恒。你怎么会在这里？还对我的藏品发表意见？我只是说了实话，这件青花是假的。沈燕，你懂瓷器吗？你连高中都没毕业，你懂什么？两位别伤了和气。沈师傅是林教授推荐来的，他修复过修椅子呢，苏小姐，你不能随便什么阿猫阿狗的话都信。你干什么？让大家看看这件元青花的底部。元代官窑的青花底部会有修胎时留下的跳刀纹和火石红，但这件
底部光滑的跟镜子一样，这是现代机器打磨的结果。真品原青花料是进口苏明青深入台骨，你这件青花浮在表面，一看就是化学料调出来的，声音发闷，因为它是低温烧成，不是元代的高温还原液。我说完了，信不信由大家。沈燕，你今天是来砸我场子的？不，我只是路过的。东西是假的，你最好查一查赵恒和你拍卖行签的合同，看看有没有漏洞。跳刀纹、火石红、青料发色，沈燕说的头头是道，但她一个修椅子的，怎么能对元青花这么了解？赵恒在圈子里打滚这么多年，难道会拿一个漏洞百出的仿品来糊弄我？喂，林教授，冒昧打扰您了，我想跟您再确认一下，您推荐的那位沈燕师傅，他真的只是手艺好？他以前是做什么的？晚唐啊，有些事我本不该多嘴。小沈这年轻人，他身上有处道不明的气，他看东西的眼光不是课本里学来的，像是从骨子里透出来的。他指出了一个元青花观的问题，说的很有道理，但好像认识那位送拍的赵恒先生，而且不一般。那就对了，赵恒、小沈和他之间有一段旧账。晚唐，如果你信我这把老骨头，就多听听小沈的意见。有些真相藏在泥土里，需要用眼睛去看，用心去听。喂，沈师傅，我是苏婉棠。昨天晚上谢谢你的提醒。不客气，举手之劳。还有别的事吗？有件事想请你帮忙。我遇到了一件修复的难题，寻找了很久，没人能解决。如果你方便的话，能来我办公室一趟吗？关于什么？一件对我很重要的东西，一件珐琅彩花瓶，我希望你能来看看。好，我过来。这是我祖母留给我的珐琅彩花瓶，乾隆年间的，上次搬家时不小心摔了，底部有一道裂缝。我找遍了所有修复师，没人敢接。价格你定。不收钱。为什么？因为这是你祖母留给你的东西，它对你很重要。谢谢。门没锁。我给你带了夜宵，红枣粥，还热的。谢谢，放桌上吧。你这手法真的很像老修复师，不，比他们更精细。苏小姐这么晚来找我，不只是送夜宵吧？你昨天说的那件元青花是假的？对。你和赵恒之间有过节？只是看不上这个用假文物骗人的杂种罢了。这是我祖母留下时一模一样的样子，指纹印也没破坏，我专门保留了它。你怎么知道瓶身上有一处指纹印？你不可能看见的，它很淡，肉眼几乎不可能注意到。修复的时候用放大镜看到的。谢谢，真的非常感谢。不客气，没事的话我先走了。沈燕。今晚有一个私人收藏晚宴，赵恒也会去，你想不想顺便去看看？好，正好缺一双合脚的鞋。你穿这件比穿西装好看多了。中式衣服，合适我。这件汉代玉璧是我从海外一个大收藏家手里收回来的，大家看，这沁色，这包浆。完全是汉代墓葬里出来的，市价不下300万。你笑什么？那件玉璧也是假的。你确定？我确定，我甚至不用上手都知道，那种沁色是用酸和狗血泡出来的。赵先生，听说你手里那件玉璧是汉代珍品，可以让沈师傅看一眼吗？苏小姐，这位沈师傅我不是很熟，怕是不太方便。沈师傅是林向荣教授亲自推荐给我的修复师，他的手艺
龙国博物馆都很认可，让他看看，也给大伙儿长长建议，不是挺好？沈岩，你别太过分了。汉代珍品，当然。那为什么这件玉璧去年这个时候还在西安一个地下作坊里泡着化学药水？你胡说！大家看这里，有一点淡淡的绿色，不是沁色，是用硫酸当泡出来的。如果是自然沁色，它不会这么容易被刮掉。我上周在他那里买了一件玉器，该不会也是假的？你故意毁我名声，你就是为了报复我！我报复你什么？赵恒，我只想说一句话，休想再拿假货骗人。走吧，这里空气不太好。你为什么要帮我？因为你值得被好好对待。什么？没什么，走了。喂，小苏，你快来博物馆，我在库房等你，有一件东西，你必须让沈燕看看。你看这件东西，这是越王剑的匕首版，我们考古队刚在绍兴附近挖出来的，但出土时就断了，整个博物馆没人敢碰，修复难度太大了。我可以修。真的吗？7天。我需要先研究它的金属成分。好，你要什么，我给你什么。赵恒的事，先放一放。这件东西比报仇更重要。又一个傻子，以为鉴宝跟买菜一样简单。估计是想骗钱吧，先免费后收费。小伙子，你说免费鉴宝是真的吗？大娘，真的，不要钱。你有什么东西让我看看？这是我妈留给我的，说是传了几代了。我儿子拿去给玩古董的朋友看，人家说是民国的东西不值钱，让我当废品卖了，但我不舍得，总觉得它应该有点来头。大娘，您姓什么？姓王。大娘，这东西不是民国的啊？那是什么时候的？它应该是清朝晚期的物件，离现在大概120年左右。但它不是普通的铜盆，它是鎏金铜洗，文房用具，是用来洗毛笔的。这里面有鎏金层，只是时间太久被磨掉了。最重要的是，这个盆底刻了一个王字。是真的吗？我妈说过，我们家以前是大户人家，后来败了。是真的，大娘，这东西市价至少值8万。您如果不急着用钱，建议您好好收藏，传给以后的子孙。8万？我儿子还说只值50块钱。50块是废铜的价格，但它不是废铜。谢谢你，小伙子，谢谢你。火了。沈燕，你火了，你自己看。哦。你就哦一下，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你的名气打出去了。我知道，但名气是虚的，手艺才是实的。等我把这把匕首修好，名气会更大。你知道吗？我有时候真觉得你根本不像25岁。那像多少岁？像在古玩行里摸爬滚打了20年的人。各位，这位是来自深圳的陈老板，他带了一件商代青铜爵，想请我们博物馆出具一份鉴定证书，用于捐赠抵税。这件东西我花了200万，在香港拍卖会上拿下的。赵恒先生是我的顾问，他已经看过了，确认是真品。
林教授，我和陈老板在晚宴上见过您的朋友，沈先生。沈先生手艺很好，不过鉴定青铜器可能不是他的专长。可以上手吗？当然。这件仿得不错，我让买家以为是在香港拍的。那当然，我做了20年的高仿，市面上没人看得出来。林教授，这件东西我不建议鉴定。什么意思？沈燕，你这话什么意思？你是说我打了眼？不，你不是打眼，你是明知故犯。你胡说八道！大家看这个位置，商代青铜器是用陶范法铸造的，每一件都有自己的范线，但这件范线太规则了，是用现代3D 打印技术做的模具，再翻砂铸造的，上面的铜锈是用化学药水加速腐蚀出来的。真正的千年铜锈是绿色、红色、蓝色层层叠压的，不是这种单一均匀的绿。陈老板，如果您是在香港拍卖会上买的，那我建议您立刻联系那家拍卖行要求退款，因为您买的是一件高仿品。赵先生，你不是说绝对是真品吗？他胡说，他根本不懂青铜器。陈老板，您买这件青铜爵时，赵先生是不是向您收取了15%的顾问费？是的。沈燕，你有证据吗？你没有证据就是在诽谤。证据？我可以给你证据。林教授，这种高仿青铜器的作坊在景德镇郊区有一个，老板姓刘，圈里人都叫他老刘仿古，他专接高端定制。郑先生，这件事我们会继续调查，关于这件青铜爵的鉴定，可能要延后了。沈燕，你等着！我一直在等，等你露出破绽的那一刻。你不是说绝对查不出来吗？赵老板，那年轻人是什么来头？他怎么知道的？我怎么知道他妈的什么来头？反正他来头不小，你最近给我安分点，别再出货了。可是已经有一批玉器在路上了，是你要的宋代的。那批货换个地方走，避开那个姓沈的。知道了。不过赵老板，那个年轻人如果不除掉，迟早是个麻烦。我知道。沈燕，你猜我给你带来什么消息？赵恒被抓了。比那更好。最近有个翡翠原石展，据说是近10年最大的一次。林教授让我告诉你，如果想去看，他可以帮我们安排。上一世就是在这个展览上，有人开出来极品帝王绿。展览什么时候？3天后。去，必须去。你懂赌石吗？不太懂。那你怎么赌？我手气好。小伙子，别看了，这块料子我来回切了3条线，全是屎，连一丝绿都没见着。就是他。沈燕，你确定这块好多行家都看过，都说不行？这块多少钱？标价80万，但你如果要60万拿走。我能切开看吗？沈兄弟，这料我看着悬啊。切中间。中间？你确定？确定。沈燕，垮了，60万打水漂了。都说这块料不行，偏有人不信。胖刘哥，别停，往左偏7公分，再切一刀。还切？切。
再切，贴着绿线的边缘切。帝王绿，我这块石头不是所有人说不行吗？沈燕，你跟我说实话，你是不是有透视眼？不是透视眼，是手气好。沈先生，我们代表华南天价拍行给出方案，一口价1850万。我们华宇给出1880万，我们出1950万，2000万，少于这个数我不卖。成交，2000万，这是我们的支票。走吧，我们回家。各位朋友，今天是我们龙国博物馆特制修复师沈燕的触金修复工作室开业的大好日子。沈师傅虽然年轻，但他的修复技术是我从业30年来见过最精湛的之一，尤其敬得以列为刚刚修复完成的这把战国2青铜文物，即将入簇龙国博物馆。沈师傅，给大家讲两句。谢谢大家。我是一个很普通的人，只是比大家多了一点运气。哎呀，开张大喜啊，沈师傅，怎么也不请我？稀客，那块帝王绿卖了2000万，可以呀，沈燕，我承认，我小看你了。你还没看到我全部的本事。沈师傅，手艺好归好，可别走到不该走的路上。古玩这一行水很深，你一个刚出道的，当心淹死。他来干什么？来探我的底的，他已经急了。今天辛苦了。不辛苦。沈燕，赵恒今天说的水很深是什么意思？他是不是在威胁你？万堂，我跟你说实话，赵恒这个人不仅卖假货，他背后还有一张很大的造假网络。我在追查他，所以他想搞我。我帮你。你帮我？你不怕惹祸上身？怕什么？你有手气，我有脑子，加在一起还怕一个卖假货的？好，那我们联手。今天这顿饭是古董商朱老板做的局，他和赵恒关系很好，我猜赵恒是故意把你叫来，想在这么多人面前给你难看。那就让他试试。各位贵宾，谢谢大家今晚光临，今晚的重头戏来了。这是我的老朋友，著名收藏家朱老板的珍藏《郑板桥竹石图真迹》，刚从海外拍卖会上拍回来的，花了3000万。今天在座的有不少行家，尤其是我们这位年轻有为的沈燕师傅，听说他眼力极好，不如请他上来给我们长长眼。别去，他在给你设局。我知道，但我必须去。郑板桥的竹石图确实是一幅名作，沈师傅，光看不行，得上手啊！怎么？怕了？既然赵先生这么说了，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不错，笔法可以乱真了。全轴做完后，用茶叶水泡一下，做出做旧的痕迹。放心，赵哥，这事儿我熟。这幅画是假的。沈师傅，你这话说的太轻率了吧？这是朱老板花了3000万买的。你一句假的就要否定，小伙子，你说话要负责任。朱老板、赵先生，你们看这幅画上的竹叶，用墨是不是特别浓淡分明，很有层次感？那当然，郑板桥的竹叶就是以墨色变化著称。问题就在这里，但郑板桥的墨色变化是一层叠加画上去的，他从不用和淡墨混在一起，没有过渡。这种手法是近30年才流行起来的一笔画。另外，同样的墨色变化在真品里只会出现在竹竿上，但这幅画连竹根上的墨色也做了浓淡变化。郑板桥不会这么画。就凭这些，而且和提示位置非常空地，但这幅画提示和竹竿之间隔了一个人的手掌宽。朱老板，我不知道你跟赵先生是多久的朋友，但我只能说这幅画假的概率超过90%。我建议您好好查一查赵先生过去的交易记录。沈燕，你今天是非要让我死吗？不是我要让你死，是你自己一步一步走过来的。沈燕，今天的仇赵恒彻底记下了。他早就在记了，不差这一笔。这个姓沈的
已经坏了我3单生意了。赵老板，要不要我找人招呼他一下，让他这辈子都不敢再碰古董？不行，他现在风头正盛，博物馆的林相荣护着他，苏家那个大小姐跟他走得近，动他就是打草惊蛇。赵哥，那个沈燕到底是什么带头？我做了20年高仿，从来没人能一眼看穿我的东西，他凭什么？我查过了，他以前就是个在工地上搬砖的穷小子，本来我还想卖翡翠坑他一把的，谁知道突然变成了修复大师。你说怪不怪？一个什么都不懂的人突然能看懂青铜器、瓷器、字画，我怀疑他背后一定有人撑腰，要么是哪个退了休的老专家在教他，要么就是他攀上了什么高枝。那你打算怎么办？他不是能修复文物吗？那我就让他修复一件特别的文物，一件会要他命的东西。西周鼎，这东西我做得了。你要什么级别的仿？顶级，要能骗过林应荣那种级别的眼睛。赵哥，林应荣是泰斗，骗他可不容易。我需要原始资料、出土报告、X 光片、纹饰拓票，越详细越好。这些我来想办法。退路我已经想好了，等沈燕把假鼎修好，我就匿名举报他调包真品，到时候去查仓库里的鼎是假的，沈燕的工作室里也搜不出真品，你说警察会信谁？高，赵哥这招高明，到时候沈燕跳进黄河也洗不清。赵哥，万一沈燕发现那是假的，不接这个活呢？他会接的，林小荣那么看重他，他怎么可能拒绝？再说了，就算他发现了，他敢说吗？他说那鼎是假的，林相荣会怎么想？一个修复师上手还没修呢，就说是假的，这不是打林相荣的脸吗？小沈，这件西周青铜鼎是国家1级文物，你是业内公认的好手，我觉得这个任务非你莫属。林教授，这件鼎出土的时候有没有做过 X 光检测？做过，3年前出土的时候就做了，档案室里存着呢。我想先看看当年的 X 光片，再决定修复方案。不过小沈，你为什么要看 X 光片？一般来说，修复师不都是直接上手吗？我喜欢先了解文物的骨骼，再考虑怎么修复它的皮肉。X 光片能告诉我鼎壁的厚度分布，铸造时的范线走向，有没有隐藏的裂纹。这个习惯好，做文物修复就是要这么严谨。我这就让人去调档案。鼎腹中间那一圈包贴纹的眼睛，形状和西周时期的典型风格有一丝微妙的差异。如果不是我这几个月用金手指看过几十件青铜器，根本不会注意到。我必须让证据自己浮出水面。林教授，您看这里。怎么了？3年前的 X 光片显示，这尊鼎的鼎壁厚度分布是不均匀的，这是一个重要的鉴定特征。但您再看看我现在手里这件，鼎壁的厚度非常均匀，误差不超过 0.5 毫米。小沈，你的意思是？林教授，我怀疑博物馆里的这尊鼎可能被人调包了。小沈，这话可不能乱说。你知道调包1级文物是什么罪名吗？我暂时没有确凿的证据，但我有一个建议，我们可以秘密做一次材料成分检测，用光谱仪分析鼎身的铜锡比例。西周时期的青铜器，铜锡比例是有特定范围的，如果检测结果和出土记录不一致，那就是铁证。好，这件事我来安排。对外就说我们要做修复前的材料分析，在结果出来之前，这件事只有你我知。林教授，还有一件事，你说，如果这尊鼎真的是假的，那真品一定还在某个地方，万一事情败露，他可以把所有罪名都推到我头上，所以我们不能打草。我查到了，10天前有一个叫李强的人，以陶瓷研究所学术交流的名义进入了博物馆库房。他在干什么？那我们现在怎么办？
要不要把监控录像和登记标交给林教授？现在交上去也没用，那边可以说只是例行接待。陶瓷研究所身份也是真的，这点证据敲碰赵恒。那你打算怎么办？我想去一趟陶瓷研究所。陶瓷研究所？你去那里干什么？我要去找到那个工匠。我跟你一起去。不行，太危险了，万一被赵恒的人发现。正因为危险，我才要跟你一起去。沈燕，我不是那种需要你保护的女人，我能帮你。这个富家千金，从认识我那天起就一直在帮我，从来没有嫌弃过我过去。好，一起去。我昨晚查了一下，高仿铜器的作坊主要集中在城郊这几个区域，其中最有名的有5、6家，但能做到顶级仿古的，应该不超过3家。这个地方，我记得以前听说过，有一个叫阿强的工匠，专门做这个，圈内名气很大。你能确定是他吗？不能，但赵恒做事不会找一般的小作坊，他要么找最有名的，要么找最隐蔽的。这个阿强2样都符合。就是这里。8九不离10。现在的问题是，我们要怎么进去？我有一个主意，我们可以假装是来收旧货的商人。你演富家千金，确实是本色出演。少贫嘴，走了。谁？老板，我们是来收旧货的。听说您这边有好东西，想看看货。你们找错人了，我这里没有什么好东西。老板别急着拒绝嘛。你是哪个行当的？我在潘家园摆过摊儿，做了7、8年了。进来吧。好东西，这件汉代的规矩镜，纹饰做的真漂亮。老板，您这里有没有大件的东西？青铜鼎、青铜尊那种。苏小姐想收一件镇斋的。大件的东西没有，我这里只有这些小玩意儿。老板别误会，我们不是来挑刺的，价格不是问题，这是我的名片，您要是有了货，随时联系我。行，有货了我联系你们。我刚才紧张的手心都是汗。我看到了。看到什么？院子里有个木箱，缝隙里露出了省博物馆的包装布。所以那件假顶确实是从这里出去的。明天我再去一趟博物馆，我要好好看看那件假顶。画面如潮水般涌来。3000年前，西周工匠在铸造瓷鼎时用了失蜡法，在鼎腹上刻下了精美绝伦的饕餮纹。阿强高仿品的范线完全是重新刻的，他想追求完美的对称，这让他露出了马脚。用了现代工艺的快速修饰法。你放心，除非拿去实验室做切片分析，否则没人看得出来。而真品此刻正藏在赵恒别墅的地下室里，用3层泡沫纸包裹着，放进了一个保险箱。保险箱的密码是赵恒的生日。小沈，你是对的，这件鼎是假的。林教授，我知道真品在哪里。你知道在哪里？赵恒的别墅地下室的保险箱里。赵恒？你怎么知道是他？赵恒有一个合作的高仿工匠叫阿强，3年前被他挖走。阿强制作了这件高仿品，由赵恒调包入馆。小沈，你什么时候去的？为什么不告诉我？因为我怕打草惊蛇。如果赵恒知道我们发现了假鼎，他一定会把真品转移或者销毁，反而会失去找回真品的机会。你说的对，这件事你处理得很成熟。你打算怎么做？我在等
等赵恒自己露出马脚。他还挺会演戏的，不知道的人还以为他是个大善人。他当然会演戏，不演戏怎么骗得了这么多人？沈师傅，好久不见。听说你在修复那件西周鼎，进展如何？进展不错，那件鼎是个很有意思的挑战。我已经找到了修复方案，很快就能完工了。沈岩真的没发现那是假的，还是他发现了，但在演戏？沈师傅果然名不虚传，那件西周鼎可是1级文物，修复难度很大，要是出了什么差错，恐怕担不起这个责任啊。赵老板放心，我做修复从来不会出差错。倒是赵老板，最近风声紧，您手里的那些好东西可得藏好了。沈师傅说笑了，我一个正经商人，哪有什么需要藏的东西？赵哥，沈燕今天那话是什么意思？他在警告我。难道他发现那鼎是假的了？有可能，但就算他发现也没用，他没有证据。就算他说那鼎是假的，林向瑞能信他几分？一个修复师口说无凭。再赵哥，那保险箱里的珍品要不要转移一下？不用，那个保险箱的密码只有我知道，就算警察来了，那就是我的筹码。万一事情败露，我还可以用它来谈条件。别墅的地下室有一间储藏室，图纸上标注的是酒窖。按你提供的细节，保险箱应该在这个位置。就是这里。那你打算怎么进去？不需要我进去，我需要的是让赵恒自己打开那个保险箱。什么意思？赵恒现在最担心的是什么？是那件假鼎有没有被发现。如果我给他一个机会，让他以为他可以把珍品安全出手，他会怎么做？他会去取保险箱里的珍品。对，而我只需要在那里等着他。沈燕，苏小姐，你这是什么意思？赵恒，我今天来是给你一个机会。给我机会？沈燕，你是不是搞错了什么？那件西周鼎是假的，我已经有了林教授的签字证明，随时可以报警。但我没有这么做，因为我想给你一个机会，让你自己把珍品交出来。沈燕，你狠，我认了。珍品在我别墅的地下室里，我现在带你去拿。好。珍品在这里，你拿去吧。珍品无误。赵恒，你现在跟我一起去见警察，主动自首，我可以帮你争取从轻处理。沈燕，你还真以为我会乖乖跟你去自首？赵恒，你想干什么？沈燕，你以为你赢了？你以为凭一张检测报告就能扳倒我？你太天真了。别费劲儿了，这里是地下室，手机没有信号，我早就布置好了。今天我就要好好修复一下，用你的命！不许动！警察！怎么样，沈燕，你没事吧？我感觉赵恒没安好心，直接就报警了。我没事，谢谢。赵恒的案子已经宣判，他因盗窃国家文物、制造贩卖高仿文物、
诈骗、故意杀人未遂等多项罪名，被判处无期徒刑。整个造假团伙被人根拔起。你今天怎么这么有空？不用修复文物吗？今天休息一天。林教授说我最近太拼了，让我出来走走。他倒是关心你。文堂，谢谢你。谢我什么？谢谢你相信我，陪我去研究所，帮我查资料，还有那天报警救了我的命。那是我应该做的。我有一个想法。什么想法？我想开一个文物修复培训班。林教授已经答应了，让我在省博物馆授课。我想把我学到的本事都教给年轻人。沈燕，你真的变了。变了？变好了还是变坏了？从一只流浪猫变成了一头守护文物的狮子。那这只狮子愿不愿意永远守护你？金手指还在，但此刻他更珍惜的是怀里这个人和眼前这片温暖的阳光。